今天，休斯顿火箭客场挑战洛杉矶湖人，火箭揭幕战主场惨负鹈鹕，湖人揭幕战客场也不敌开拓者，因此对于双方来说，今天都是一场势在必得的比赛。最终，湖人主场115-124输给火箭，詹姆斯遭遇开赛两连败。上半场，湖人62-66落后，詹姆斯9投5中得到11分。而火箭后场双枪火力全开，哈登上半场狂砍23分，克里斯保罗得到19分7次助攻。上半场火箭虽然手感一般，但是他们21次走上罚球线，其中灯泡组合就有19次，其中哈登10罚8中，保罗9罚7中。第三节比赛，火箭和湖人都摆上了自杀五小，火箭摆出的是哈登、戈登、杰拉德、格林、安东尼、塔克的小阵容，湖人则是隆多、波普、哈特、英格拉姆、詹姆斯。火箭上一场被鹈鹕三塔吊打的内线继续被湖人肆虐，而湖人内线防守也在没有麦基的情况下惨得不行，已经33岁的詹姆斯无力在防守端承担太多，火箭也在内线予取予求。第四节，保罗、英格拉姆、隆多三人发生了非常严重的冲突，保罗和隆多发生口角，保罗先戳了隆多的眼睛，隆多愤怒的回身追打保罗，英格拉姆为队友出头，一拳狠狠的打了保罗。见此情景，詹姆斯、塔克等队友赶紧将三人拉开，詹姆斯将保罗拉开，还抱着好友抚慰。最终，隆多、保罗、英格拉姆三人都被驱逐出场。全美直播，这样级别的比赛中发生这么严重的冲突， NBA 联盟势必会认真调查此事。对于三人来说，禁赛和罚款也是很有可能发生的事情。本认为这场比赛会是一场很精彩的对决，但是火箭和湖人却打出了菜鸡护着的既视感，档次实在是算不上高。两支球队在赛季开始前都被认为是有机会挑战勇士宝座的球队，火箭上赛季西决将勇士逼入绝境，湖人则得到了詹姆斯。不过看罢今天的表现，有球迷就表示，两支球队这样糟糕的表现还怎么去挑战勇士，今年进西部决赛的应该是昨天差点赢了勇士的爵士吧。不过也暂时还不用太过于担心，毕竟两队都还需要磨合，两支球队在夏天阵容上都有剧烈变动，湖人签下了詹姆斯后，阵容补充了很多老将，也放走了很多球员，而火箭夏天失去了埃里扎和巴莫特两员防守悍将，锋线防守严重下滑，对于两队来说，他们打出最好状态的时间应该是在明年三月，等到那时，我们可以期待磨合完成的两队能够拿出自己的真实水平。可如果两队的表现还是很差，那勇士今年的冠军似乎就更稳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詹姆斯虽然换队后4次首秀都没能赢球，2003年登陆 NBA 新秀首秀不敌国王，2010年加盟热火三巨头首秀被老三巨头凯尔特人打败，2014年重返克利夫兰，詹姆斯率领的骑士被安东尼带领的尼克斯轻松拿下，今年西游签约湖人首秀客场不敌开拓者，但是詹姆斯却都赢下了之后的第二场比赛，因此这一次也是詹姆斯职业生涯首次遭遇开赛两连败。对于这支湖人来说，他们的未来可能还很迷茫，还有很多事情需要做。下周二他们将要在主场迎战老牌劲旅马刺，能否避免三连败，詹姆斯还要承担更多。